哒哒哒哒。没有。日前宣布全体续约的韩国女团 TWICE，26日释出新歌《Talk That Call》MV， 影片最后竟然藏了彩蛋，结果发现是他们2015年11月3日的 IG 贴文，当天就是确定官方粉丝名称为 ONCE 的公告日。这份惊喜令粉丝相当感动。近日出演网络节目 ，TWICE 陆续展现各自才艺，模仿蝉叫声、滴水声、游戏马里欧跳跃音效，真的是超可爱。哦哦哦！这故事的，哒哒哒哒哒哒。没有。哒哒哒哒哒哒。最后，Momo也展现 Street Woman Fighter 的黑妈妈舞蹈，让全场尖叫不断。